家人们，连贤主时光也没有想到，我身后这个小区出来电梯3居室20几个的房子，从家里边穿着比基尼下楼就可以拥入大海的怀抱了。在家里啊，就能看对面的桑岛，然后大家呢也可以到码头坐班船到岛上去体验这种渔生活。咱家门口呢还有海鸥，当然今天上午不知道海鸥去哪里了哈。闲时大家也可以带着孩子到楼下过来喂喂海鸥，赶海，挖挖沙子，来体验这种生活。好，看完咱家海边，然后去房里看看。家人们，这个房子哈，采光也很好，户型呢也非常的经典，最主要的是才20几个3居室，下楼出门就是沙滩和大海，家具家电齐全，拎包就可以入住。入户进来，这边放的是一个双开门的冰箱，右手边是个小鞋柜，当然了，你嫌它小可以改造一下哈。然后往这边走看一下咱家北向的 L 造型厨房吧，有天然气壁挂炉，功能很齐全哈。好，这边呢是咱家北向的卫生间，有热水器，有洗衣机，而且还带窗户。这边是咱家北向的卧室，带1.8米的床，有衣柜，还带一个半封闭的阳台，房东也给咱封上了。这边也是一个北向的卧室，带1.8米的床。这是一个4人位的餐厅，大家在吃饭的时候也可以看到客厅的光景。这边呢是咱家南向的大卧室，1.8米的床，4门的大衣柜。大家看这个采光是不是非常好？躺在床上啊，也保管您晒的暖洋洋的。怎么样，家人们，这个房子您喜欢吗？拎包就可以入住了。关注贤主时光，每天带你看不一样的龙口好房。拜拜。